怎么就能被他骗得团团转呀？爸，你干嘛呢？没事没事，爸爸时间长没见的，太激动了啊！谢谢你们家照顾我。锦溪，他真是你爸？那还有假？我问你，他到底是不是你爸？西城，是，他是我爸爸。西城，贺先生啊，我这孙子啊就这么个脾气，你可别在意呀！啊，没事没事没事。锦溪呀，好好陪陪你爸爸，我呢上去看看西城去，啊，让锦溪陪陪你啊，我去看看西城去。您慢点啊，慢点慢点。给我出来！这顾大家族到底是大家族啊？李记啊，李记啊，哎，你看看，哎，这到底是大家族啊，连个后院都弄得这么大，啊？你在这顾大家族过得很舒坦吧？爸，哎，现在这里只有我们2个人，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。哎，好。哎呀，我说锦溪啊，从小到大你都没对我这么恭敬过啊，今天是怎么了？嘿嘿，是嫁到大家族里受大家族的熏陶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。锦溪，你这编的不错呀，是书香门第。怎么想出来的？你说这顾家老东西是不是老糊涂？爸，你这现在是在顾家，你这么说话不会被别人听到啊？听了怎么了？反正吃亏的不是我。我说锦溪啊，你现在在这过得这么好，是不是也给爸爸来？我没钱。没钱。